光复乡公所今天举行的地方建设座谈会，同时席开30桌，慰劳感谢各界对于乡镇业务工作支持和配合。选后不论是县议员、所会代表，还有各村村长新旧参办，他们也一起同台亮相，展现地方上的团结力量，也为光复乡未来建设发展带来新气象。光复乡公所今天上午在大华活动中心办理的地方建设座谈暨岁末尾牙联欢，地方所会首长、各机关代表、社团协会、部落头目干部、乡代表、村长等陆续到场，彼此寒暄庆贺，现场热闹非凡。不论是连任还是新科选任人员，也都一起到场亮相，展现地方团结和谐，为光复乡未来的建设发展带来新气象。议会呢，我们在议长还有议进这里呢，也会持续的努力来为大家服务，争取我们乡亲族人应有的权利，也让我们光复乡花莲越来越好。今天适逢农历尾牙日，光复乡公所也特别席开30桌宴请慰劳，并感谢地方各界对光复乡各乡镇业务工作的支持与配合。连任成功的乡长林清水也在建设座谈会中逐一说明新年度的施政工作目标。这几天我们在跟建设科来讨论，我们明年度比较重，今年度比较重要的一些环境的改善啊、美化，我们活灯溪的这些怎么规划，我想大家在做，希望说我们往后把环境美化、观光啊，我们产业是我们的一个重点的市政要点。光复乡代会主席廖义军率领副主席吴义珍以及乡代表同仁全员出席，并表示代表会也将持续强化问政素质水准，严格监督乡镇工作业务，共同打造光复乡新的未来。感谢各位乡亲对代表会的支持，新的一年将带领代表会同仁对乡公所严格监督，让地方欣欣向荣，有更好的未来。只要是有良好的计划，代表会一定会全力支持，创造地方三赢。新的一年也祝福各位乡亲新年快乐，兔年行大运。去年年底地方选举结束，光复乡各级选任人员新旧参办，新的一年大家也彼此祝福，齐心努力，共同建造光复乡。记者石玉兰，光复采访报道。